我们的睡眠呢改善很大啦，因为每一天我睡醒起来，我都觉得，哎呦，还这么快就5点了，4点了，现在一觉到6点哦，我就睡到很饱，感觉到哇，我很有力哦。我就做一下运动才下来哦。OK good。哇，就说睡眠方面。平时嘞，哎呦，我睡不够。感觉不够睡了好像不够这样子。还是很累的，起来就还很累的啊。现在就有电了咯，好像抓到电咯，这样子咯。然后我中了那个冷空气啊，每次都咳啊，好像现在嘎嘎煎鱼哦，我就要咳了，我嗅到那个油烟味啊。现在没有咯，你看满身大汗也没有咳嗽，这样子咯。之前呐，他们一听到阿金你这么咳嗽啊，很紧张。我讲没有事，只是中到空气那冷空气就要咳嗽。还有冰箱这样啊。你一开冰箱你就咳到半死咯。然后你嗅到这个油，现在煎鱼我又不能了，我又要咳咯。这样子。你才穿2天罢了。2、3天了。恭喜恭喜。OK， 谢谢，感恩。